多囊卵巢能治好吗？怎么治疗？多囊卵巢能治好吗？一、药物治疗，药物只能起到控制病情的作用，疗程长，疗效不明显，严重影响了患者的日常生活和工作。另外，费用也是不容忽视的，长期的服用药物将会是一大笔开销，而且这种方法并不能起到很好的治疗作用。二、传统手术治疗，主要是在病人腹部开口，然后再进入患处进行治疗，而且传统手术治疗对患者造成的伤害很大，术后恢复难，需要住院，这严重影响了患者的日常生活和工作，因此在治疗的时候要慎重选择。三、腹腔镜手术治疗，这是一种新型的治疗方法，在腹腔镜下手术穿刺卵泡，使雄激素水平下降，从而达到治疗的效果，是目前治疗效果不错的一种方法。